弟你开一个合理的介绍啦。我们爸一定会随送钱回来。啊，不过你还是我打电话，请我等打电话给我爸，我爸一定会。喂。我这想讲奇怪嘞，房间内面闹一个马桶芳香剂味，原来是我的先生才过来。我看你哦，先洗下身躯啦。内面哦，我进口的沐浴乳，还够得靠马王，靠同款式的浴袍。啊，你若是无介意，卖钱够还好。变态，哪三鬼？走了！哎，你们走人，给我放了！哎，放我们来了！啊！你。就算咱今日一场想要安怎，也是当先开讲，不用其他感情啊。不用感情啊？那呢是要啉红酒听见噶，还是耍游戏？耍游戏啊！咱来耍老爷抓丫鬟，看啥款？你做老爷，我做丫鬟。啊，你个把酒安起来，你来撩我，好不好？敢那真趣味呢！我是陈明英，把你把酒安起来。你安把酒啊？这多啊，上适合吧？哎，你要做啥？你敢来伤心我？来，有这个。紧把门开！开门！开门！啊！叫人！紧给我滚！啊！叫人！开门啦！你是不是不会聊？听我的。我真的是跟你闹着的。阿萨等你啊！花钱啊！乖，拢无反应啦，敢没人客拄啊好，要紧的时阵，把门怎样开？阿贱呐！你干哪？唔知小黑哥有啥物资格？你钱已经收啊，出来交给我 happy 啊！